你没有办法舍弃我，我真的很欢喜。景，苍轩不让我到你房间睡觉，如果我不说你不说，就没有人知道了，这件事情就当没有发生过。哎，你到底听不听得见我说话？哎呀，这头发看着没有以前好了，该养一段时日了。你跟着凑什么热闹？你连一根毛都没有。小光头，小光头，景，如果你真的把我看作像你生命一样重要，是不是无论发生什么，你都不会舍弃我？景，快点醒过来吧。君若水上风，且似风中莲，相见相思，相见相思。君若天上云，且似云中月，相恋相惜，相恋相惜。君若山中树，且似树上藤，相伴相依，相如果你再捣蛋的话，我就像苍玄一样把你给捆起来了。你醒了？你醒了为什么不跟我说一声？我怕是一场梦，一出生就惊走了你。还是梦吗？不是。小瑶，其实我知道你离开我依然可以过得很好，我也明白防风被才更适合你，可我没有办法松手，只要我活着一日就没有办法。小瑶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傻子，我想要的就是无论如何你都紧紧地抓住我，不要舍弃我。我娘为了大义舍我而去，外姨为了我好把我送到了玉山，方为了我安全不让我回号令，苍玄答应我去玉山接我，可最后也食言了。我等了他们七十年，可他们又因为各种各样的理由舍弃了，所以你没有办法舍弃我。我真的很欢喜。悲欢忐忑，风雨送相思。